从哪些方面来看，我们肺癌在慢慢好转呢？第一方面，比如说做了治疗或者吃了靶上药之后，咳嗽减轻了，疼痛缓解了，呼吸困难也改善了，这些表现都在提示肺癌可能在慢慢好转。那么患者自身的体验也是非常重要的，比如说胃口食欲变好了，睡眠质量提高了，甚至体重增加了，这些可能都表明治疗有效果。第二个方面就是实验室的检查，尤其是肿瘤标记物有所下降，这样也提示病情可能得到了控制。第三个方面就是通过影像学的检查，比如说肺部 CT、头部增强磁共振等等，复查的时候发现原来的肿块出现了明显的缩小，或者是颅内的病灶也明显缩小，各方面的结果也都可以一起提示肿瘤得到了控制，治疗的效果是非常不错的。